程小姐，您怎么来了？哦，张师傅，哎，辛苦了，这个测试没问题啊。这是，我是来检测一下甲醛，您来的正好，看看满意吗？可我记得我年前就跟您说要停工的，这个是。是这样的。 本来打算呢，下个礼拜正式向你交差的，没想到提前暴露了，就没有什么人向你吹过风吗？吹风？不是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明白了。看来你父亲什么都没跟你说。我爸？叔叔联系了我，而且出钱重新启动了装修，估计。 是想给你一个惊喜，小小。今天爸爸要替妈妈向你道歉，不该乱翻你的东西。 小小啊，最近怎么样啊？今年过年会不会来啊？啊，也不着急，现在离过年还早着呢，看你工作安排吧。如果回不来呢，爸爸就去看你。啊，谢谢你，小小，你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我都知道了。 我去房子那儿看过了。哦，是为了这个事儿啊？哎，怎么样，装修的还满意吧？我跟设计师说过，千万要按照图纸来，不能排成行。<笑>你怎么不早跟我说呀？你不是忙吗？爸爸呀，就先斩后奏了。<笑> 我爱你。我这么大人了，突然说这个，都是我妈呀。南亭哥，我听说肖姐今天搬家。 是房东，要和房客按程序交接。
不是晚上才交接吗？来看看房子。进来吧，我正在收拾东西。那你就先清点一下物品，电器啊、地板什么的。啊，窗帘儿，回头我会自己拆下来的。还有一些小家电，我也会找收废品的都处理掉。不用处理了，就放这儿吧。房客离开的时候，把房子恢复原样，这是规矩。你自己拆容易损坏墙壁和地板，我会找家政来收拾。另外，新的租户下周就会住进来，我不想有什么差错。这次是我提前退租，押金不用退了，就当是违约金了。你把账户给我吧，你现在还没有放机长，收入有限。不用了，谢谢。来了。战哥。我帮你叫了个一站式搬家。先进来，先进来。来，进来吧。哎，南天，你也在？啊，我过来交接。一站式还有这种搬家公司？对啊，一站式嘛，你都不用动，坐着就行，他们帮你把活都干了。哦，这么方便。我这搬家可太有经验了，前几年租房子的时候老被房东赶，这搬家呀都搬成业余爱好。哎，那行吧，但是这个钱我要自己付。我才不和你抢呢，但他们老板是我老乡，可以给你打折。那就辛苦你们了。哎，进来吧，进来吧，从那个客厅开始。行。我那儿有一些书还没有收拾。那个房子我已经看过了，没什么问题。我先走了。拜拜。哎，那个家里钥匙一会儿我留哪儿啊？不用留了，我会换锁的。山哥，谢谢你啊！晚上我请你吃饭。我还真的想宰你一顿呢，先欠着吧。我得回机库了，来了个熬夜的大伙儿。你们怎么老是熬夜呀？这样对身体不好啊。干的就是这活儿啊，习惯了。再说了，这集团副总的位置可得凭实力争取。你和顾部长这次都是认真的？当然了。他有他的理想，我有我的抱负。怎么，你是怕我输啊，还是怕南亭输啊？果然，塑料兄弟情。公平竞争，不伤感情，放心吧。那我先走了。好。走了，辛苦了啊！拜拜，尹总，慢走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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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也关吧，忙吧。没事没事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不好意思，我不是故意的，对不起。没事没事，不好意思，我天生嗓门大，您忙别的吧。对不起。